小朋友，我跟你去玩好不好？不玩，不玩，我认识你。我带你去游乐场玩，很好玩的。不玩。住着去，我一把你们一个两个抓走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小朋友怎么了？本来你听，就是我和我妈妈去逛街，然后我妈妈被坏人打晕了。被坏人打晕了？嗯。在哪里呀？后面，后面。在后面呢、啊，这样呢，你们先去村委会找村长爷爷，让阿姨来收拾他们啊！好，快快快！真的是，快跑，快跑！干什么？特保安，有没有看见三个小孩从这里出去？我看没看，关你什么事啊？啊！我问你，有还是没有？你干嘛呀？干嘛？我家里三个兔崽子啊，天天不写作业。暑假到处去玩水，哎，今天早上说了他两句，他居然把他奶奶打得鼻青脸肿，所以我拿着个棍，教训教训他。那是你的孩子？对。刚刚那个小朋友可是说，你把他的妈妈打晕了，你确定是你的孩子？意思是说，小孩子从这里出了去了吗？是不是？是要怎样？那没你的事了。你还想走？没我的事，我已经叫他去村委会了，难道你还敢追去？臭保安，我知道你小管人是老师是什么人，难道你心里不清楚了吗？识相的、啊、乖乖的滚开，不要等爱老师把那三个小孩子抓回来。你什么人？如果我猜的不错的话，你就是那种人贩子，把人家的妈妈打晕了，想拐卖儿童是吧？你猜对了，不过没有奖品。识相的，快点放开，要不然的话老师打到你鼻青脸肿。还打得我鼻青脸肿，我不好好教训你，我就不配做一名保安。人贩子你都敢打，你再动一个试试，老师不干着嘞。你就动娘你怎么着啊？看谁打谁啊！居然还敢在我眼皮底下抓小孩，你活得不耐烦了！臭保安，居然敢人贩子都敢打，你死定了！等下我大哥过来，你就扒你的皮，抽你的筋，喝你的血，还有捅我是吧？对。你大哥呢？啊！你叫你大哥过来啊！现在谁来也救不了你。识相的，把我放了，我们相安无事。要不然的话，你死定了啊！死定了！放还是不放？今天恐怕你走不了，那个小孩子也不可能交给你。娘的，断老子的财路，还把我打了一顿。等一下，啊！你这种人就该打，彻底把老子得罪了。今天老子跟你搞得一句广播。还鱼死网破，我告诉你，今天只有你进大牢，这个法网就不会破。你那么厉害，要不然你跟我们一起干，吃香的喝辣的啊，荣华富贵享之不尽，怎么样？怎么着啊？落在我手里了，想拉我下水是吧？好，我跟你一起干。信不信我废了你这条腿？别，要不这样啊？我桌上还有50万现金，我把人拿给你，你把我放了啊！大家井水不犯河水。井水不犯河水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你敢在我们村抓小孩，就已经触犯到我了。打击不法分子，我义不容辞。你不要跟我废话这么多，你说这么多也没有用。今天怎么也我也不可能放你走，识相了乖乖的跟我去派出所，不然我把你这条腿也废了，信不信？臭保安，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把我打了那么惨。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你看今天法律会不会放过你？
起来，自己走，还是我废了你双腿？去去去，走！给我双腿！放开我！放开你！放开你！啊！丢你个东西！哎，跟我们下脚！哎，有个女，臭八婆！下脚！女孩子喊救命，光天化日的，肯定是遇到危险了。过去看一下。走走走！喂，你们把那个女孩子放下来，放下来，放下来！光天化日的，不行，我朝近路去追。实现的，把那个啊，臭保安啊，那脚趾吗？把车上的女孩子给我放下来，我找死，我看你们找死吧！现在法治社会，光天化日之下，竟然抓人，老老实实的给我滚蛋！要不要连你一起抓了？啊，有本事你连我一起抓了？你以为我保安吃个饭的哈？我告诉你，这个臭保安啊！一个月你只拿那个1800的工资，你就不要在这里冒着耗子多管闲事，赶紧滚蛋！嘴巴放干净一点，我可是正义的保安，不是什么臭保安，识相的，快快把人给放下来，自己去投案自首，悬崖勒马，回头是岸，还能争取一个宽大处理。要不是刚才，要不看你长得丑，早就把你抓了，还留着你啊，跑了那么远追我们就不错啊！我既然追上来了，我就必须要把那个女孩子给救下。你们也是有手有脚的，抓人家女孩子去卖，救下放下来。我告诉你，想救抓下那个女孩子，就看你有没有那个本事把那个女孩子救回去。我没有本事，我也不会做保安，我也不会追几个山头追到这里来。快点！你要本事，回家就带小孩子，还一个女人家去抛头露脸，像什么样子啊？那是男人干的活，你能干得了吗？不要瞧不起女人，女人狠起来没你们男人的地位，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这个臭保安，我们佩服你的胆量，明明知道我们是人贩子，你还敢撞出来拦我们的车，你不要命了吗？我就不要命了。你们这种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，我今天不管，那就是天理难容。行，我的兄弟，这个臭保安，他非要挡我们财路，非要坏我们的好事，那我们今天一不做，二不休，连他一起做了，抓到车上去，养得白白胖胖的，然后卖给老头子，多少也赚了140块钱啊！抽烟喝酒是够了，还卖给老头子，你们这种人简直就是丧心病狂，太残忍了。他那个嘴巴不利不拉的，好像放鞭炮那样，你先把他那个嘴巴打烂了再说。让老子来会会他，看他有真材实料，实料还是那个臭豆腐软软的啊？先把他嘴巴打烂。有本事你就放马过来。保安，你跟车上那个女孩子无亲无戚的，你那么卖命去帮她，
他拿什么报答你？要不我们一起把他抓去卖了，应该可以卖个50万，你拿30万，我们两个分20万，你看咋样？我呸，你那你还想拿钱收买我，拉我下水是吗？我虽然生在这个破农村，我人穷志不穷，至于我为什么要救他，就凭我的良心，我就必须要救他，是谁我都会救。我想问一下，那个良心值多少钱啊？有钱贵吗？你们花这种钱，你们过得去吗？你们心安吗？赶快的把我那个女孩子给放下来，人家跟你们无冤无仇，你抓人家去卖，多少家庭被你们搞得支离破碎，骨肉分离的，就是你们这种人呢、啊、今天栽在我手上，不可能放了你，快点去，去，放开放开。我说你这个保安啊，你管天管地就行了，你管我们的闲事，我告诉你，多管闲事的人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你们做这种事情又有什么好下场？美女，美女，醒醒啊，醒醒，发生什么了？这两个人抓你去卖，正好被我遇上了，由我打下了。我想起了刚才他们硬拉我上车还打我。既然我们把人放了，你也把我们放了，对，互不相欠。不行，像你们这种人触碰法律了，必须要将你们绳之于法。对，把他拉到派出所里面去，好，在里面蹲着啃那些不用钱的馒头。行，美女，等下你一定要去作证，好，让他们把牢底给坐实了。好，谢谢你啊，保安，如果不是你出来救我的，都被他们拉到哪里去了都不知道啊。行，我们押他们去。好，去吧。